站最高的我就会优先开始讲，然后就一直讲到没有时间为止，所以我讲的题目完全是大家这个自己决定这样，所以我们就到这个五分钟之后我们回来看这个 slido.com 180109上面大家想要听什么，这样好不好？我们就五分钟后见。不是在我们市政的同仁，我们今天呢、报名啊、来参加的我们市民朋友们，大家晚安，大家好。我相信今天来这里哈、很多都跟我抱着一样兴奋的心情啊、想要来听听看唐凤要跟我们讲什么了哈。那当然，很多人抱着说想要来看一看唐凤哈、他这个传奇人物啊、常常给我们很多的惊艳，或者是惊喜，或是惊奇哈。像最近去参加国际那个会哈，他不能去啊，他不能去，所以他就用那个机器人代表他去啊。这个他也真的是蛮有趣的哈。那我参加这种国际研讨会 N 次了哈，都是被中共阻挠啊，所以常常都是去抗议哈啊，去说要往台湾啊，跑去的。因为他最近真的完全不能去，但是他派机器人代表你去，那这个可以做非常有趣。唐凤是一个非常传奇的人物啊，他的传奇是多面性的。他的真正学历，他说只有国中毕业，还没有毕业。那为什么他国中毕业呢？因为他在读国中的时候啊，其实已经得到科技奖嘛，我们现在都有做科学奖、科学展览。他得到第一名，可以保送这个建中。不过后来他妈妈在他的要求之下，去放弃这个保送。为什么？他发现还是自己学比较好，所以他变成说，他妈妈跟他变成一种助学，自己学，自己在家里学。哎，这个是一个非常传奇的啊。那当然，这个里面也念很多啊，大家看一下就知道了。从小被霸凌，以及因为走得想得比别人快，就会被人家排挤等等，太多这个我每次想想很奇怪的事情都在唐凤身上发生。然后他就因为自己来又去德国，他相信他会讲非常多国的语言，然后和美国等等，非常非常的国际观，而且非常非常的数位观，也就是说走在我们时代的前面。所以我们今天为什么请他来，就是因为我们觉得说他这时候来对我们非常帮助。因为我们去年才拿到这个，去年是刚刚过了，去年我们才去纽约领奖，我们得到那个 ICU 他们给我们这个 Smart City 的 Top 7。所以说这个网路取代马路还是有点用，因为如果不是刚刚大家已经在 Slido 上面贡献的话，那这个我们现在就完全这个不知道大家想听什么。但是我们刚刚正在这个进行一些仪式性的动作的时候，现在大家已经有高达96个热门的一个问题，然后前几名都已经30几票了。那就跟刚刚我这个答应的一样，我从现在开始大概一小时的时间，我就会尽可能的去把所有的这个高票的问题都回答。那各位可以看到说，这其实就是网络应用一个很好的例子。因为如果大家是轮流传麦克风问问题，其实我不知道哪些问题是大家都想听，哪些只有一两个人想听。那像这样子用网络工具呢，我只要回答一个，我就知道说，哎，我同时回答了40个人的问题，这样子在时间的调配上面呢，就可以比较有效率。其实这个在政府呢也是一样的，就是说政府它就是作为全台湾最大的一个 NPO 哈，这个我们当然人数很多，也有一些资源，但是呢，这个注意力是有限的。那到底要怎么样去区分说哪些是比较重要，哪些比较不重要？传统上就像刚才市长说的，只有两个方式，一个是透过代议士嘛，就是说立委啊议员告诉我们什么重要，那另外一个就是透过大众的媒体。那当然这两个也都是很有效的方法，可是如果有一些是跨区域性的，像刚刚讲到的社会企业的一些事情，它其实全台湾各地都有朋友在努力，可是每个都没有大到可以去说服当地的立委或主流媒体的时候，像这样子的议题就比较容易被忽略。那这个时候呢，我们透过网络这样子一种就是集气的方法，大家就可以比较快的知道，哎，这些东西需要政府来关注。那我待会呢也会做一些实际的分享。那有52位朋友想要知道说，哎，如何告诉我们的下一代？
待在台湾是有希望是有未来的。我在加入这个行政院之前，我工作的地方是叫做十二年国民教育课程发展委员会，就是十二年国教的课发会。那我 那时候的工作就是去制定十二年国教的课纲。十二年国教的课纲，当时我们在做的时候的一个精神，就是要告诉小孩说，就是七八岁或者是刚进国民教育的小孩说，其实呢，我们这些大人呢、啊，以前呢，我们是叫做技能导向的教育，就是说我们跟小孩说，十二年之后这个社会就是需要这个各行各业的一些人才，然后我们就分成七八种这个主要的科目，然后大家只要去这个去选到自己的主修，然后分组嘛，分流嘛，然后呢这个在某一个部分呢这个竞争力变强，然后拼赢过别人，然后考到第一名等等，这样子的情况下，社会呢就会很容易的这个让这些大家能够给出贡献。但是呢，后来我们就发现说，这件事情在这个新的时代，其实，这个想法不是很 work， 不是很有用。为什么呢？因为一个七岁小孩现在刚进入国民教育系统，十二年之后，他十八岁出社会的时候，这个社会到底需要怎么样子的人才？其实我们这些大人都不知道。我们现在每一年每一年新的领域都在出现，人工智慧出现，它已经把很多本来的一些专业的技能，它可能整个都自动化掉了。那或者像是说，我们现在新的科技、网络科技、VR 科技的出现，有一些它必须在以前在马路上做的事情，现在透过网络就可以做了。也就是说，因为科技进步太快了，所以说我们没有办法去预测十二年之后的事情怎么样。那例如像说这个。所以我们现在马上就欢迎植被干哈。那所以我们当时的想法就是说，我们现在要培养的就不是小孩的技能，而是没关系，这知道，而是小孩的素养。那什么叫做素养呢？素养就是三个主要的素养，一个叫做自发。自发的意思就是说，现在不是老师教什么，然后小孩学什么。因为现在呢，老师在讲台上讲，小孩在底下用手机啊，就已经用搜寻引擎、用维基百科啊，这个说是所谓打脸啊，就是说去找到说老师讲的不一定是对的了。所以这个情况下，老师跟学生的这个角色就在彼此之间这个交换。那所以就像我在课堂上以前都是用这样子的工具是一样的道理，就是说不是我有什么一定要跟大家讲，是大家有什么想要问的，然后呢，我尽我的能力去做分享，然后等于是大家一起学习的这个概念。那这个就是所谓自发的这个素养，就是想到问题就敢问，然后呢，想到想要学什么就去找资源。那第二个呢，是所谓的互动沟通的这个素养。互动沟通的素养的意思就是说，在以前是说，哎，你擅长单一的这个技能，那就一辈子做这个。可是呢，接下来呢就不是这样，是要跨领域的。就是说，你要如果你是学理工的，要跟人文的要合作；如果你是学基础科技研发的，要去跟应用的人合作。因为越来越多的新的行业，它需要的是这样子跨领域的不同的这样子的创业的团队或者经营的团队，它才有可能去对齐这种新的大家的需求。所以这个互动的能力，尤其是跨领域、跨世代互动的能力，我们觉得是第二个最重要的素养。那第三个素养就是叫做共好。共好的意思就是说，当我们几个人在这边讨论事情的时候，不是我要就是占便宜，也不是你要占便宜，不是竞争的关系，而是想办法把它弄到说双方都可以在这个过程里面得到自己觉得有价值的部分。那这个素养就是把自己觉得有价值，就是你希望社会怎么样更好，你要解决怎么样社会问题，把这个价值讲清楚，然后呢三四方甚至很多方一起坐下来讨论，一起这个参雄啊，就是把这件事情讨论到对大家都有一点好处，至少没有人呢是因此要牺牲，这叫共好的素养。那我们的想法就是说，如果小孩子从小就是学到自发互动共好的这个素养的话，那未来呢就是他们去创造，然后呢我们政府或者是我们老师或者我们教育的人员是退到第二线，等于是说他们需要怎么样的资源，需要怎么样，我们不要挡路，然后大家一起来学习，一起来解决问题。那这个是一个很新的治理的一个模型。在以前呢，这个家长、老师、政府都是把所有的资源这个等于先集中然后再分配嘛。那但是在接下来的情况下呢，就是民间自己会去组织，那民间自己组织的过程里面，政府是担任这个平台，然后政府担任这个让大家都知道彼此在做什么，保持大家自发的这样一件事情。那我们的觉得是说，如果是这种新的素养导向的教育，那就没有赢家跟输家的差别，因为每个人挑了自己的社会使命之后，你只有
今天做比昨天做多做一步，那不管是新的科技啊、人工智慧啊等等，都是让你能够更去达成你的这个社会使命。那如果是旧的技能导向的思维的话，那就有你考100分，然后他考90分，你好像是赢家，他好像是输家。可是这个呢，就会让你们两个的合作变得比较困难。所以越竞争呢，其实这个输赢呢就越多。那越能够共好呢，就越没有输赢的问题。所以说这件事情它我们在推行的时候，就是希望说大家都可以找到自己对社会的这个正向的价值，那这个价值里面他自己去看到一种新的未来，然后他把这个未来试着让整个社会知道，而不是说好像我们就是有几个跑道里面跑得赢的人才有希望，跑不赢的人呢就没有希望。我觉得这样子的状况呢，虽然说是可能是有人说有狼性啊，那但是就只有跑得最快的几匹狼有希望嘛，其他都没有希望。那我想这个不是台湾发展的方向，所以我们现在的状况就是说希望是这个多元共好的方向。那 我自己就是像我弟弟他现在有一个小孩3岁了，他从头到尾都是像就是在家共学啊等等的这种方式去教他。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希望跟下一代所讲的这样子一种最基本的一件事情。有位朋友，那这个随时大家如果有什么想追问的，在 Slido 上输入，它会跑到最底下这边，所以我正在回答某一题的时候，也很欢迎大家就是直接去追问，那我也都会及时的看到。有42位朋友说想问说，上任之后我做了什么跟这个别人不同的事情，那我们很具体的讲一些我们作业的方式。我们刚好呢在最近在这个我们行政院这个 PDIS 就是公共数位创新空间，我们开了一个共识营。那在这个共识营里面呢，我们就去盘点了我们所有自己觉得这个我们觉得重要的事情，然后在这些事情上面呢去进行就是我们实际做的事情的一个盘点。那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说，中间是我们就是我们政委办公室的一个最基本的一个价值，就是要建立政府跟民间的互信，然后左边是去培养公民社会，右边是让公务员的作业流程更轻松，所谓公仆的公仆。那我们现在在行政院里面呢，我们办公室呢除了我跟两位机要秘书之外，其他人都是好像自愿加盟这样子，所以不管是借调过来支援过来帮忙，我们现在大概有20几位朋友都在我们办公室。那我们办公室的一个特点呢，就是说它没有指挥没有管理领导的关系，大家都是平行的。那这个平行呢就体现在说每个人想到想做什么就可以去提一个案子，然后呢大家就愿意去支援呢就会去做。但是呢只有一个特色，这个特色是什么呢，就是一切都是透明都是公开的。所以呢这位朋友问到说到底有什么做的跟别人不一样呢，有一个很明显的不一样，就是在我们 PDIS 的网站上面，大家都可以随时看到我们所有的各个不同朋友们目前正在工作的范围，以及我们做的每一件事情的这个逐字的记录，还有我们自己的这个公民记者他自己所写的一些报道，这些呢都全部公开在这个网络上。所以不管是任何人来访，任何甚至我们在院里面自己召开的各个会议，包含筹备会议啊，所有这些东西每一件事情它都是用逐字稿、用录影、用各种各样子的形式把它公布在网络上面。那这件事情其实在公部门是一个相当大的一个突破。为什么这样说呢，是因为我们的政府的资讯公开法里面它明白的说，只有是做出决定之后的事情才是属于政府资讯公开，做决定之前的这个讨论的过程它一般情况下是不公开的。除非什么呢，除非对公益有必要的时候得公开之，就是说你可以说这个对公益有必要，我想要把它公开。但是呢一个公务员说他想要公开，只要他老板说这个对公益没必要，那就没办法公开了。就算他老板同意，他在上面直属长官说不同意，也没办法公开了。所以要一路到最上面都觉得这个对公益有必要才有可能公开。那这但是呢当时我在进入行政院的时候呢，我跟当时的院长林俊老师有一段牢固协商有一个月的讨论的时间。那在这里面我就提了3个条件，那里面的第一个条件就是我看到的所有的资讯，我看到的每一场会议每一个简报，我都认为它对公开有公益的必要。
那所以这个当时是院长同意了，所以呢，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我经手的全部的资讯，包含政府内部怎么运作，我们所有行政院处的协调等等，这些都是在所有与会人员同意之下，我们会制作这种逐字记录，大家都编辑十天之后，就全部公开在网络上面，所以等于所有人都是政委了，数位政委就是好几位政委的意思，所以大家都可以看得很清楚，说我在协调每一个案子的时候，我们是怎么样子去协调，协调的过程里面也可以很充分的引入大家的这个声音。那这个是我第一个做的，可能跟之前不只是台湾啦，全世界可能就是没有别的，就是部长或政委级的朋友们这样子做。所以我们所制定的每一个政策，不管社会企业、电子竞技之前帮忙协调的协作会议等等，都是用完全相同的方法，透明的公开在这个网络上。然后呢，里面的每一个部分的协调，大家都可以看到每一个部会，但他们在每一个部分是怎么样子讲的。然后每次协调呢，没有完全完成的呢，我们就会说好，那我们下一次会议要讨论什么。那这一份公开在网络上之后，网络上面很多专业的朋友就会给我们很多批评指教。那当然呢，有的时候朋友们是根本没有看完，他就开始发一些情绪性的留言，那些我就把它当作精神按摩了，我就没有看到了。对，然后呢，那但是呢，有的时候大概到第五个留言，我们叫专业的五楼哈，他就会留一个非常专业的这个留言。那为什么说这是专业五楼？就是因为他是第一个能够很快看完又留言的人，那这种人通常对这个事情是最熟悉的，所以不管是电子竞技、社会企业或者其他我协调的东西呢，专业的五楼的意见，我就会在下次会议的时候带到行政院的会议里面说，哎，民间说这个之前篮球选手、之前围棋选手有过怎么样子的解决方法，那电竞选手是不是也可以比照办理等等。那所以从行政院里面的角度，他们就会觉得，哎，网络上的朋友们都很专业，因为我是把专业带过来嘛。那从网络上的朋友呢，都会觉得行政院朋友都很专业，为什么？因为我们开完会之后，大家都可以编辑十天，大家都会把一些这个比较这个有争议性或者是比较没有建设性的东西都删掉了哈，所以从两边看起来都是对方最好的一面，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就很容易的去进行这方面的协调。那所以呢，这个部分呢，我们不是只是在台北的行政院使用，完全一样的方式，我们也用在社会企业的政策的形成上。所以呢，在台北的空总，我们有一个社会创新实验中心。那在这里面呢，我当时呢，这个实验中心就是由上百家社会企业一起设计出来的一个地方，它在建国花市的旁边。那这个地方呢，它的软体，好比像说要有哪些设备，要有厨房，或者是它要开到几点，要开到半夜十一点，每天周末也不休息等等，都是大家要求出来的。那大家当时有个要求，就是希望我每个礼拜找一天驻点在那边，等于我的办公就是在那里。那好在是因为我在跟院长劳工协商的时候，我第二个条件就是我可以不要在行政院办公。那当时呢，很多媒体都是说唐凤在家上班。我跟各位报告，我这些院外上班的时间，我从来几乎在最近四个月里面没有一天是在家上班的。我就是在全台湾各地巡回，我就在空总这边驻点，在各种各样不同的地方参访，绝对不是在家。远距跟在家是两个不同的概念，所以我远距上班那个是人事行政总署一个。说一个人的工作，任何公务员他只要跟网络沟通有关系，他就不受上班时间跟地点的限制，只要他老板同意。所以 again 就是再一次的，只要院长同意我，我就同意我二十几位同仁，所以我们大家都可以在任何地方用任何时间上班。那其中一个地方就是在这边，所以虽然这边写说早上十点到下午两点我都在那边，任何人都可以来找我哈，但是其实呢，我每个礼拜三早上十点是待到晚上十点，所以大概十二个小时的时间我都是在这边，任何人都可以不用预约就直接来找我。那这个部分不是只服务台北的朋友，不管是大家透过视讯的方式，又或者是说各地的这个社创的朋友，像我今天上午才在我们的云嘉南联合服务中心，在吴凤北路184号，跟很多社创的朋友们一起座谈。那下一次当然就是到高雄、花莲、台中，然后又回这边来。所以我固定每两个月就会回到同样的地方一次。那我们每一个地方，大家不是只是坐下来聊天而已，是每一次，好比方说上一次嘉义的，他就会有一个逐字稿，所以你就知道说，哎，嘉义这边有哪些关心社会创新的朋友，他们遇到了哪些问题，所有东西都有记录。除了所有东西都有记录之外，
我们有个叫做暗字管考的一个概念，就是说大家讲的每一个字，它的效力都跟议员质询或立法委员质询是一样的，就是我们院里面的院处在两个礼拜之内一定要给书面回应，我两个月之后回到这边的时候一定会再当面给一个回应，所以就会变成是说大家是完全可以跳过中间的所有的层级，每一个朋友这个讲出任何话的时候，我们在两个月之内，至少两个月之内，通常两个礼拜之内都会有一个具体的管考的回应的措施。那所以这个就是把科层制度，就是说你要回应你的问题中间要经过六七层才能够到政委这一层的这个东西，直接把它简化到一层，就是你可以直接来找我讲，那或者是说你找我讲，你如果需要更多的补充，十天之内可以书面补充，那我们每一个字都进入管考。那所以这个是另外一个我觉得蛮大的一个不同，那也是就是各个部会的一个都愿意参与的一个贡献。那另外一个我觉得还蛮有趣的，就是说我们是用网路取代马路，所以有一个叫做远端备询的一个系统，就是说呢，我们每一次好比说在嘉义，我们今天在这边，那在台北孔总就有12个部会的朋友同时在那边聚会，因为我们每一次备询的时候不可能12个部会全部都一直都这样子跟着巡回嘛，那他们可以呢在台北的某一个地点去备询，所以呢这边的朋友对任何部会有任何指教有任何垂询，台北的朋友马上就回应，而且他一回应之后旁边十个部会都听到了，所以以后他就知道说，哦，以后碰到这种问题，原住民族的发展或者是这个地方年轻人要怎么回流，什么各种各样子的这个再次就业的辅导，或者是大于65岁的朋友能不能够继续加入劳动部的方案等等，所有这些问题这个一解决，那所有旁边的部会都知道，就不会有部会之间彼此求这个接不起来的这样的一个状况。那除此之外当然还有很多啦，但是就是说像这种行动行政院，像这种远距的备询，这种暗自管考等等的方式，不是只有我的办公室在用，而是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去开发这些技术，那这些技术开发之后大家发现说，哎，这个不花钱，然后呢大家就可以让公务员的流程更轻松，大家不用一直这个去开重复的，然后开完之后也不知道没有做出结论或者下一次又被翻盘的会，大家开的会都是有意义的，那在这个过程里面就可以造成什么呢，就可以让公务员勇于创新然后不怕失败，那这个是我们觉得我说我是公仆的公仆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说大家如果在这个过程里面，因为我们暗自管考嘛，任何地方或者中央的公务员有想到什么好主意，他抛出来的时候呢，在以前呢就是亮点都会被长官收割掉，那如果做错了呢，这个挨骂都是他在担，那我们现在试着翻转这个情况，就是说因为有这个完整的记录，所以亮点呢这个记者或者民众就会知道他是直接对到这位有创意的公务员，那但是因为这是一个新的架构，所以如果中间出了任何问题挨骂的都是我了，所以这个就是把试着这个把之前的这个赏罚的这个过程把它试着把它翻转，那在这个翻转情况下我就发现很多公务的朋友都非常愿意创新，所以以上是大概用5分钟到10分钟的时间大概讲一下说，哎，我从入阁之后我处理每个案子大概都是用这样子的方式在处理，然后呢跟之前的公务的运作的逻辑呢确实是稍微有一些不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 OK， 好，有一位朋友，有40位朋友都想要知道说政府的庞大的无效能的体系要怎么样子创新，那我刚才其实讲到一个点，这个点就是说我们试着让创新的人其实在政府的各部门或者是各个地方的就是地方政府的朋友或各部会的朋友其实都有一些个别的创新模式，但这就跟在社会上面做创新的人一样，如果你自己左邻右舍只有你自己在意某个问题，那你就会觉得说好像要倾家荡产花全部的力气下去做，然后呢如果我哪一天不做了，那这件事情就没有了，那这个时候就会觉得很孤独，就会有无力感。那但是呢网络时代的这个出现在社会上面最大的一个帮助就是说，好比方说我自己，我揭露好了，我非常关心动物权利啊，我觉得这个动物这个跟人类虽然不是有投票权啊，但是呢它也有这个免于痛苦免于伤害的权利等等，但是呢这个在台湾其实是一个是小众的运动，就是说我左邻右舍可能没有几个人知道或者没有几个人关心这个运动，但是呢有网络嘛，
所以说从网络上面我们就可以结合全台湾不管在哪里他关心的人，或甚至全世界关心这个运动的人，然后我们就可以一起去做一些事情，去做一些倡议，去做一些改变。但是呢，在政府的文官体系里面呢，在以前没有那么多跨部会的互相让这种想到创新的主意的朋友们结盟起来的这样子一种横向的联系的管道，所以因为这样子的关系，所以单点单点的创新它是很依赖一两个英明的这个有开放思想的长官。可是这些长官如果哪一天调职了呢，那这整套创新模式它没有散播到其他地方的这个机会。那这部分呢，其实这个我就不能够鞠躬我们吴正中老师他其实是在所谓的智慧城乡，然后以及所谓区域创新的架构上面，他花了非常多的力气。那他就是要让每一个地方政府的创新能够去让别的地方政府知道，然后发扬光大。那我自己关注的呢，比较是在这种跟大家对话的技术上面，我们让每一个各个不同的部会的朋友们都有叫做开放政府联络人的这样一个机制。这个机制呢，它的想法是这样子的，就是说我们每一次只要想到这个有一个民间的主意，我们有一个公共政策参与的一个平台叫做 join 平台 join.gov.taiwan。 那在这个 join 平台上面呢，任何人只要提出一个想法，有5000人响应，那政府呢就会很具体的在60天之内给予一个回应。那但是呢，这个平台有一个什么呢？有一个先期预警的一个作用，也就是说，媒体还没有报，立法委员还没有关心，我们只要看到有人在这上面一点数，我们其实就会展开跨部会的讨论。所以，好比像说呢，像今年去年5月1号的时候呢，报税软体大家可能有用过，有稍微宕机宕一下下。然后呢，当时呢，如果是用像苹果或者 Linux 的电脑，不是用 Windows 的电脑，或你用平板的话，报税呢很困难，有碰到一些问题。那当时呢，还有这个可能国税局的某一位同仁，他在接这个客服电话的时候说，那你就跟朋友去借 Windows 就好了。那所以呢，这件事情就在当时造成了大家的一些民怨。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在这个公共政策的平台上面，马上就有人提出一个联署案。那这个联署案他用的措辞就是非常的有煽动性，他说报税软体难用到爆炸哈，不清楚的提示，难用的界面，不知所云的流程啊，只是他底下还有写一些更有爆炸性，我就不念了哈。那但是呢，这种状况之下，我们就是以前是所谓会吵的小孩呢，那要不要给他糖吃嘛？那但是呢，我们现在做法就在每个部会里面都有开放政府的联络人，大家规划的事情不是会吵的小孩要不要给他糖吃，而是会吵的小孩要不要邀到厨房里面，大家一起去做糖吃哈。因为我们在网络上隔着网络，我们其实很难知道他的个人的专业背景，为什么他在意这件事。但是呢，我们在各个部会都有开放政府的专责联络人，现在是一个要点了。所以说行政院里面除了国会联络人、新闻联络人之外，还有这种专门对刚冒出来的议题去理解的这种联络人。所以像我们的财政部的联络人金亨，他就立刻就去跟这位朋友进行接洽，在公开的平台上面邀大家一起来把问题盘点清楚。那这个也是跨部会的，所以他在跨部会的会议上面提出来的时候，民间呢本来是90%是负能量，只有10%是正能量，他在这个公开撒了英雄帖之后，马上就变成80%的人是愿意贡献的，那只有20%的人呢还在那边酸。所以说这个效果是还蛮大的。那我们邀过来的过程也是一样，全程直播，然后让所有人都可以隔着网络，你不一定要到台北，你在嘉义，在任何地方，你透过直播看了之后呢，就可以对报税软体提出看法。所以我们就融合这个全台湾的朋友们的意见，从收到宣导、询问满意度、进入登录方式、什么什么凭证、健保卡安装各种各样的状况里面，使用者有什么需求、碰到什么问题、使用者的情绪要怎么解决等等，都做了非常多的盘点。那这个盘点里面呢，我们的目的就是要用服务设计的精神去让大家从报税到结束的时候呢，心情至少不要变差，这个是低标啦，但是因为报税嘛，这个心情变好大概不可能，所以就是心情不要变差，这是我们的这个努力的目标。所以接下来就开了5场的工作坊。那在这5场工作坊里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跟以前的模式不一样，我们是直接把厂商找来，然后包含了公务员，包
包含我们的开放政府联络人，我们专业的服务设计师，然后以及所有骂得最凶的人，我们就把他邀进来。那邀进来之后就发现说，哎，他们其实很多是专业的设计师，专业的软体工程师，专业的新闻工作者，就是因为他们很懂，所以他们才会骂这么凶。那所以大家就一起去把新的报税软体设计出来。所以到今年五月大家就可以看到新的报税软体，它就跟左边的旧的那个界面会长得不太一样，然后呢也可以跨平台的去使用。我们用这样的方式其实解决了相当多的问题，那这个只是其中的一个个案。我们目前用这种叫协作的方式处理了大概26个不同的议题。最近的一个是全民健保，旅居国外的朋友到底哪些能停保，哪些不能停保，这个也是非常社会上有争议的问题。我们也是集中各个不同的部会，集中不同利益关系人，包含留学生啊、远洋渔船的朋友啊、外交部的派驻的朋友啊等等，一起去讨论出一个合理的新的规则给卫福部参考。那为什么这套它能够这么快解决问题，就是因为我们礼拜五一讨论完，每个月讨论可能2-3个问题，礼拜五一讨论完这样子的一个心智图，就是刚刚那些便利贴，我在礼拜一就直接带给院长看，然后就跟包含所有相关的政务委员一起讨论，所以只要院长一点头，这个就变成政策。所以从大家联署到讨论到收集到共识到变成行政院的政策，中间可以说是几乎没有时间差的。那这样子是同样的，就是把这种逐级阶层的状况尽可能把它压缩，变成是从大家提出问题到我们面对问题，中间不要隔超过2个礼拜或3个礼拜，从面对问题到解决问题也不要隔超过2个礼拜或3个礼拜，是用这样子快速迭代的方式来进行政府的体系的创新。有39位朋友想要知道说，想要对我对台湾未来发展的看法，这是很大的题目，我尽量试着2-3分钟去处理。台湾其实对我来讲它是一个不断上升了。在我在一开始入阁的时候，有香港的一位记者问我对台湾未来的想象嘛，那我就说这个400万年以来啊，就是在欧亚大陆的这个海板块跟太平洋海板块这两个板块的挤压中间，台湾就是不断向上仰望星空哈。那这不是文学措辞，因为台湾真的每年升高5公分了。那所以就是说，我们不管我们在台湾岛上面这个人类做什么，台湾本身它真的是一个不断向上的这个过程。那在这个过程里面，我觉得我们只是因为400万年以前还没有人类嘛，400万年以后我们可能也去火星了嘛，所以就是说在台湾的这个生态系里面，我觉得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说，我们要保存这个生态系，不只是人类的活动，也包含各种各样物种多样性的活动。可能大家不知道，就是全世界的各种海洋生物有10%都在台湾，也就是说台湾的物种多样性，台湾在这边去看到各种各样不同的就是栖地，然后这些栖地跟人类社会怎么样去结合的各种样态，在台湾都可以看得到。同样道理，我们在台湾碰到的环境问题，其实旁边的亚洲国家几乎也都有，我们碰到的社会问题也几乎都有。那台湾有一个特色，就是说在台湾呢，没有任何想法是这个会被大家觉得说要管制的。这个跟很多亚洲国家不一样，很多亚洲国家经济发展就算是还蛮不错的，或者它有一两个这个特色产业，但是呢，如果你是批评当权者，或者是说有某些这个想法是就是有点离经叛道的话，或甚至是嚼口香糖，总之呢，在各种各样子的行为上面，多多少少都会受到公权力的一些压制。那这是在台湾，因为我们这个很多人都主张100%的言论自由嘛，所以就是说几乎你只要能够解决社会问题，能够做社会创新，政府是不会用压制言论自由的方式让你的理念没有办法传播。所以这个意思就是什么呢，就是再离经叛道的想法，它都可以在网络上在马路上都有让大家看到的这个空间。那这个呢，对于产业之间的整合，而不是一两个明星产业呢，就很重要。所以我这边就举一个很具体的例子哈，我们在做社会企业的时候，我们一句话来讲，就是把大家本来以为 NPO 只能做公益，那企业只能赚钱，然后好像这个价值在中间拉扯，这个不管是民主啊、环境啊，好像不是左派就是右派哈的这种东西，我们试着把它做一个翻转。怎么翻转呢？就是说我们把社会跟企业中间加上一个连结。那社会连接企业的意思就是说，我们透过创新
去让你在经营一个商业模式的时候，一面就解决社会问题，你在达成社会使命的时候，一面就造成了一个商业的生态系。那这个就是社会企业的精神，但这个中间需要的就是社会创新。社会创新就是把大家本来觉得很可怜、很弱势、手心向上的朋友，把它重新想象成一点都不可怜、一点都不弱势、手心向下可以提供服务的朋友。那这个就需要很多类似狂想的这种能力，但是这个时候100%的言论自由就很有用。举例来讲，像这个是一个接麦的，好像叫巨轮协会。那接麦可能各位都有碰过，就是不管是口香糖或者是卫生纸或者是其他的一些物品，那目前他卖的价格可能也不会比在超商就是便宜太多。那大家的互动的方式呢，可能也是比较有限的。那所以呢，就有一些这个相当有创造力的这个设计师，用服务设计的方式去实际访谈这些我们平常很少去接触的接麦者，然后他们归纳三个问题，这三个问题其实是常识，不用我讲，大家都知道嘛。一方面是说，大家看到的时候就会想说，是不是黑道在控制啊？这个资讯是很不平等的嘛。那第二个是说，这个形象本身呢不是很亲民，他可能互动方式就是说，哎，先生小姐行行好啊之类，但你很难进一步的去理解他的故事。那可能很重要的第三个啊，就是这个商品本身，你可能看他可怜买过一次之后，第二次大概也不太可能再买了的这个情况。那所以呢，他们就去翻转，怎么翻转呢？他们去结合一家企业去做生活照顾跟职能的训练，大家穿得漂漂亮亮的，然后呢，把那个轮椅的那个车把它当做一个优势，因为那个在是用行人的路权，什么地方都可以去，但是呢，它本身有一个很大的电池，所以它把它翻转起来，它就可以变成你手机没电帮你充电，没有无线网络去分享网络，下雨了给你爱心伞，然后还可以用来当做或广告招牌哈，加一个液晶电视等等的这种多功能的这种辅具的车。那第三个就是说，它不管是在地方的解说啊、说明啊等等的这些，它都可以比举牌人至少看起来这个形象会好一点嘛，所以它就重新去定义它的这个功能。那这个呢，它用群众募资的方法就能够很有效的去让大家知道说，哎，我们是社会上已经有高达好比像说新台币100万左右的认同这个理念的人，这个计划才开始。所以在以前呢，你要先有产品然后才赚钱嘛，现在不是，你可以先赚钱，先赚到100万，确定市场对这个东西有一个需求了，你才推出这样一个服务。那所以这也是对募资的方法的一个反转。那所以目前呢，以我的理解，就是第一号车是在空总开嘛，之后他们在台北市政府，那之后就是他们会在全台湾都会开始这种就是翻转接麦的这种想法。那这只是许许多社会企业里面其中一个了，但是我这边要讲的就是说，台湾的优势就是说，第一个，我们任何很疯狂的想法都不会被政府钳制，政府不会觉得说你好像来抢政府生意，好像没有这个问题。那第二个是说，我们各个不同的领域的人才都很多，所以只要是为了相同的社会价值，它可以很容易的结合，像这边是6-7个不同领域的人才，而不会像其他别的亚洲国家一样，你只有1-2个领域有特别强的人才，因为我们的这个分工是比较多元的。那我觉得这是台湾的一些优势，也就是为什么我们解决台湾的问题的这个社会创新的模式很快纽西兰啊、印尼啊、任何其他地方啊，我们是可以输出的。这个也是我们从就是国际外交的角度来看非常容易促进外交的一个情况。好，希望有能够快速回答这个问题。有位朋友说，对于国家大企业政府，绝大部分的基层甚至高层的人员对于电脑的使用能力仍旧低下，是否应该想办法尽快提升大家的能力来提高效率哈？我想就是说，这个国家的这个大企业哈，我常觉得说，我们政府就算把它比拟成企业，也是社会企业了。就是我们的目的还是要帮大家解决社会问题，还是要促进大家的社会使命，不是只是赚钱而已了。我知道，当然也有很多亚洲的其他小国家政府真的是跟企业没有两样，但是台湾就不是这样子，我们还是有公益性的。所以我们看到社会企业跟 NPO 的伙伴，我们还是想说，政府要达成的公益跟大家要达成的公益要怎么互相接轨。但是呢，这个电脑的使用确实是一件事情。那我之前呢，在入阁前，我就是退休前，我有6年的时间是跟苹果电脑一起工作。那我们当时设计的一些产品，好比像说像 Siri， 它是可以跟你直接讲话的。那 Siri 被苹果并购的时候只会讲英文。那我们那个 team 当时做的
的事情就是让他能够，好比方说讲中文，讲各种不同的语言等等。那我们当时在苹果的时候，我们的一个基本的理念就是说，如果这个大家对于电脑的使用能力低下，一定是我们的错，一定不是使用者的错，使用者永远都不会错，这是苹果最基本的想法。在一些别的公司，可能是软体工程师主导，或者硬体工程师主导啊，或者是这个 PM 就是专案经理主导，但是在苹果呢，永远是设计师主导。那设计师用来要求大家的就是使用者的需求，所以永远是使用者去主导。那我这样子讲是因为这个跟我们现在服务型智慧政府的想法是完全一样的。所以公务员如果觉得说他用笔用习惯了，他不习惯用滑鼠，那用笔进入这个讨论的过程里面换成电子笔啊，或者未来电子纸啊，这个就是我们的方向。也就是说并不是要公务人员改变自己的作业习惯，因为很讲得很白，就是如果纸笔比较好用，那为什么要去用电脑，其实是没有意义的。如果现在我们自然人凭证它这个还需要插卡，那这样子的话其实对很多人讲盖个章还比较方便，我们必须要把它改成像自然凭证现在已经改了，你可以逼一下是用感应的，那感应的时候呢，哎，你就比盖个章方便了，对不对？所以重点还是说怎么样让大家比较方便，不用改变现有的太多的作业习惯，就可以让事情完成得更快更好。那在这个时候我们就比较用愿者上钩的方式，让大家发现说，哎，真的生活这个有所提升，真的可以早一点下班。我们如果是 为了追求什么 KPI 电子化政府，然后是让大家要晚一点下班或请加班，这个就是绝对人去政息啊，这个是绝对不可能被拥护的。所以我目前所推行的各种各样电子上面的一些创新，包含我们在政府内部自己架的这个有点像是如果大家有用过 Dropbox 啊或者 Line 的这个共享的这个档案的系统，我们在政府里面呢自己架了这样子一个我们叫做 Sandstorm， 就是沙子聚在一起的这个系统。那这套系统呢，它的特色就是它全部是免费的，因为它是自由软体，然后呢也是自己可以改可以维护的。然后呢，所以我不管人在哪里，我只要看一下这个看盘，我马上就知道说我们 PDS 所有的同事大家现在正在忙什么，然后我们正在做什么，我们接下来要办的每个 project 它的承办人是谁，每个部分到底做的什么样，这个立刻都一目了然。那因为我又不接触机密，所以其实这个大家现在看到的东西都不是机密，所以我想这个目的就是说养成大家两个习惯，一个我们叫做 working out loud， 就是说一面工作一面不怕别人知道，就算不相干的部会不相干的组也可以大概知道说每个人在做什么。那第二个就是说呢，我们每次碰到问题的时候呢，就不害怕去求救，就直接在上面 PO 一下，然后问大家说，哎，有没有人能够帮个忙，然后立刻就组出这个一个队伍来。所以我们不管是日历啊，不管逐字稿啊，不管这个聊天啊，甚至这个我看这个链接还有没有在运作，甚至一起订便当啊等等的，这些全部都是在这个上面去达成。那这个的好处就是说，因为它是完全免费的，然后资安处是也能够给过我们一个承诺，就是他们会去找台湾最厉害的白帽骇客来打这个系统啊。后来呢，这个就发现说，哎，这白帽骇客也说，哎，这是非常安全的，所以也没有资安的顾虑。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任何政府的公务员，他的 email 只要是 govtw 结尾，都可以来用这套系统。那这套系统，以我的理解也，院里面的各个处啊，各个部会的朋友也都正在使用这套系统。所以这套系统它的设计不是强迫大家来用，而是你看到里面有一个工具两个工具，省了你的力气，你再挑那一个工具两个工具来用，或像现在 Slido 这个系统也是大家很爱用的这个系统。所以尽快提升的方式就是像水银泻地这样子，就是我们提出各种各样能够节省大家时间的方法，大家看到好用就用，大家如果觉得不好用就不勉强。那这样它这个流传的速度是比较一传十十传百，我们如果是一直公文下去，我们只能传三十，传了三十之后就不会再帮我们传了，因为就咱们三十一个部会嘛。那但是像这种情况下，它比较容易用口耳相传的方式去做出来。有一位扎显良这位朋友问说，哎，怎么样子让学生走出体制外的教育在家自学，希望聆听我的经验。
我们现在台湾的另外一个特色，刚刚没有讲到，就是说我们的实验教育是亚洲国家里面法治最完整的一个地方。也就是说，任何时候你只要觉得说我的体制内教育没有办法完全满足我的需求，那你可以一个礼拜两天到学校，三天到学校，从小学一年级到高中三年级，甚至现在大学阶段，也都可以开始用实验教育的方法来做。那实验教育呢，就包含这个几个不同的家庭组成一个共学的团体，或者是说呢，有一些机构啊，又或者说一种别的教法，像华德福啊等等的教法，他自己去做一个理念型的学校，这些都可以。那学生自己订立了自己的课表之后呢，就看这个县市他的自学审议委员会的建议。那如果通过的话呢，他享有的所有的福利都跟同年龄的国民教育里面的学生是一样的。那所以呢，在这个情况下，其实这个是比较是把学校当作资源，而不是把学校当作义务的这个方式。如果你需要用学校资源，你还是可以去用。那你如果觉得别的地方有资源需要调配的话呢，那学生是现在有非常强的这个自主的这个能力。那我自己的经验就是说，其实学校还是有必要的，就是是拿来交朋友的嘛。那然后一起找出一些这个要解决的问题，一起去组队，这个都是很重要。那在这个学校呢，它可以发生在实际的课堂里面，它也可以发生在网络上，它也可以发生在大家就揪一个团，然后一起去做某一个创业式的或者是志工的事情上。也就是说，同样是学校，它可以在各种各样不同的场域去发生。那我们政府的目的就是要去保障说，你不管用哪一种方式，你都还是这个都还是教育，即使是创业失败都是教育的一环。那这件事情呢，我们就把实验教育里面这几年发展下来比较成功的一些素养的精神，刚刚讲到的自发、互动、共好，归纳成所谓三面九项的一些素养，现在是已经纳入惯性教育，就是国民教育里面。所以从新课纲开始出发，我们就把实验教育里面已经证明成功的一些东西，把它这样子铺洒到全台湾的这个国民教育系统里面去。当然实验不总是成功了，所以那些失败的部分，至少它也能够让大家看到说，哎，这样的教材教法不一定真的能够切合小孩的需求。所以如果你愿意当做这个先锋，那当然目前有很完整的这个法治，那但是呢，即使是还在国民教育里面，接下来实验教育里面成功的一些教材教法也都会融入国民教育里面。那这个是实验教育对国民教育的一个贡献。那我们接下来呢，像立法院已经刚三读通过金融创新实验条例，想法也是一样，就是说如果你现在有一个新科技想要实验，但是呢你可能金管会目前的有些法令卡住你，那他也让你违法，那这就好像是给那个自学审议委员会一样，你给金管会的这个金融创新审议委员会，你就可以违法个六个月，违法个一年，甚至现在好像到三年嘛，都可以一直去延期。那在过程里面你可以去指定某些法规，然后就不来罚你，就排除，但是代价就是说你这个过程实验结果要公开，要让整个社会知道这个技术到底是对社会好还是对社会坏。如果是对社会坏，你帮大家付了学费，如果是对社会好，那这样子的话政府就有这个责任去调整法规，让这样子一种新的形态能够变成一种新的产业。所以同样的是产业来引领政府创新。那在接下来我们无人载具、无人车、无人船、无人飞机也会有一个创新实验条例，那再下来就会有一个一般性的创新实验条例，等于是说让大家去带着我们的法规进步，而不是政府好像是传统的老师那个角色，说哪些才是对的，你背起来才可以考100分，哪些是错的绝对不能做。我们现在政府尽量不要去做这个产业的这个决定者的这样一个角色。所以我想这个学习教育的改革啊，跟政府法治的这个管理治理方式的改革，其实是一体两面的，是同样从威权到民主的这个时代的一个改变。有位朋友想要问说，台湾的选举的恶斗以及政党的立委的乱象如何有可能翻转啊，或者是去改变？那我想是这样，就是说我们看到一个这个系统，那这个系统它有各种各样的漏洞，各种各样的问题嘛，这个也由来已久。那一个黑帽骇客就是要去利用这个系统去帮自己赚钱，或者是谋取一些利益。一个白帽的骇客呢，就是他去试着修补这个系统，可能用一些修正案啊，用一些方式让他不要再有类似的漏洞。但是像我们呢，是没有帽子的骇客，我们做的事情叫公民骇客。那公民骇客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去想一个新的系统，这个系统没有这些旧系统的问题，我们没有办法一下就替代掉旧的系统，
但是我们在这个新的系统里面试着让大家看到说，这样制定出来的政策它是比较稳固的，比较照顾到各个利益关系人的利益的，而不是好像说我们一直去否定旧的系统，一直否定旧的系统，那旧的系统还是不会因为这样消失嘛。但是我们如果试着做一些新的系统，做一些案例出来，那这个案例呢，其实慢慢就可以让所有在里面参与的人看到说，哎，真的可以用这个来解决问题。那今天因为时间关系，我没有办法分享26、27个案例里面太多的案例哈。那但是呢，里面我想分享两个就好，一个是大家在 Facebook 上面之前可能会看到这个有很多诈骗购物的这个频道，那就是看起来好像都卖得很好啊，这个很便宜啊，货到付款啊，但是一送到家里来才发现完全不是这样子，然后就发现说当时帮你客服的那个不是人类哦，是机器人哦，然后所以这样子就会造成这个诈骗的成本大幅下降，但是得利就大幅上升，外部性是由这些货运公司去吸收。那在以前呢，这个每个部会只能管一小部分，所以说呢，大家接到都接到申诉，可都大概只能解释问题，没有办法解决问题。那我们有一场协作会议，就是去把自救会的朋友，把各个不同宅配业者的朋友、电子商务的协会，以及所有跟这个有一点点关系的部会，全部都集合起来。我们开了5个多小时的一个协作会议，那同样的也是有完整的记录。那这个会议有三个这个成果。一个成果是说，大家终于对焦了，知道说，这个交通部管的是什么，内政部管是什么，每一个人能够做的是什么。那每个部会呢，都发现说，我不会是第一个冒出头，我就要扛全部的责任，我还是只要做我自己的部分，但我可以知道所有其他人也都在做他在做的事情。这个就有一个我们叫做协调后的行动，就是大家一起说，我愿意做这个，我愿意做这个，有点像是群众募资的概念，大家都已经牌都已经打出来，然后一起掀开，这样子的情况下，我们才比较有可能做到系统的改变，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说呢，我们就把这个自救会的朋友们这个怒火啊，再次的变成这个贡献，也就是说大家一起来设计说，到底是怎么样的教育，我们传怎么样的简讯给大家，怎么样才能够让大家去辨别这些不实的这个卖家跟这些网页。那第三个效果是什么呢？就是说我们不只是政府做事以及自救会的朋友们做事，当时的这个工协会的朋友们都说，其实脸书本来就有一些检举这些机制，但是大家不太知道，而且呢，它不像其他的电商一样，它在台湾的分公司没有加入这个协会，也没有办法直接面对自救会的朋友们进行它的这个调整，所以我们这边讨论的再好哈，脸书他们那边文字是不会调整的，所以大家都觉得说，我们这边讨论完一轮之后，脸书它应该也要做它那方面的事情，它要加入台湾的无店面商业同业工会，而且它要把它的这个规则呢进行一些调整跟字样上的修改，哎，所以我就拿这一整张图，哎，我就去脸书的总部，然后就跟他们的副总说，哎，你看我们该做的都做了，那是不是你们也尽一点社会责任呢？那所以在这个情况下，他也不会觉得好像是被国家力量硬逼，而是说这本来就是大家都在一起解决的一个新问题嘛。所以就像我们之前解决 Uber 问题一样，脸书也是马上就同意了。那同意了之后，他真的过2个礼拜就加入了无店面商业同业工会，然后就用这张图里面的做法，就接下来这个让做诈骗的朋友的这个成本就这个大幅的上升了。所以我想这个是一个全国性大家都关注的议题，是用这种新的方式在解决的。那像地方性的议题，像澎湖的那个南方四岛国家公园的这个有人这个提倡在里面要进一步的有这个保育的措施哈，这件事情同样的，那这个利害关系人就更多了，我大概没有时间跟大家介绍所有的利害关系人，那这个后面前面都有非常非常多次的协作哈，那但是同样的道理，就是这些大家都是隔空放话的一些朋友，我们尽量把大家集中在同一个地方，然后呢一起去，不可能完全大家100%都同意，但是有一些大家能够虽不满意但都可以接受的事情，那能够接受的事情那我们就先来做。那这个部分呢，因为网络上都有资料，而且现在时间有限，我就不多说，但这个是我们用开放政府程序表示说，我们不是只是处理全国性的问题，我们也能够用这个方式来处理地方性的问题。那在这里面不管是议员或当地的这个县长啊等等，也都给了我们很大的帮助。也就是说，我想对这些朋友来讲，他们用旧的系统啊，自己的使用体验也不是很好了，说真的，他们如果看到新的系统，那真的也能够帮他们节省一些麻烦，降低一些风险的话，其实是愿意来用的。好，这是这件这个问题的回答。
那有一位朋友问说，企业的责任跟企业的创新要如何相辅相成，这非常好的问题。其实我们之前在说企业的社会责任的时候，大家往往想的就是说，哦，那我收入的一部分捐出来做善款啦，大概就是这样子。那但是呢，其实这件事情就是我们现在在推动社会企业的时候，我们想要翻转的一个概念。社会企业呢，大家在以前听到这四个字的时候，想的可能比较是往义卖啊，或者是说一些比较历史已经很久的一些比较大的品牌啊，像喜憨儿啊、主妇联盟啊等等的这些。那但是呢，我们新一代的很多的社会企业呢，它是承续这些前辈们的这个努力，但是呢，他们做的事情是共同的联合的行销，像刚才那个接麦车上面其实也都是社会企业公平贸易等等的这些商品。那在去年的中秋节，包含这个就是循环基金的百宝盒，然后以及福伦社的大礼包，他们做的方式都是说，我们试着把这些产品形态的设计，每个后面都有自己的社会使命，但是呢，我们把它包装成一个漂漂亮亮的一个样子，你一打开就是十个不同的社会创新。然后呢，它就是去各大企业。那我们去年的那个采购，专门为了社会企业的采购，就已经大概第一年试办大概8000多万吧，然后可能今年当然成绩可能会更好。那在这个情况下，这些企业他采购进去的时候，对他来说不是只是做善事，而他在里面去找出跟他的这个企业形象特别相符合的，或者是说他可以有上下游供应链关系的，或者说总之这个就对他来讲是一个 business development， 是一个有一个新商机的一个地方，而不完全只是他做善事做公益而已。所以我们在接下来的这个转向里面，我们在今年的5月会有一个这个社会企业的亚洲的高峰会，那个就是由每年在台北办社企年会的社企流，以及每年都会在高雄办社企年会的喜憨儿，两家的年会等于合并，然后在台中举办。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把所有在亚洲这个区域用类似方法做社会创新，它不只是自己有商业模式，它是想要干扰旁边的商业模式，一起去用一种创新的方法提出对社会问题的解决方案的这种东西，试着把它集合到台湾来，然后一次让台湾的各界都能够看到说，社会的公益责任，当然一开始可能觉得是做好事，可是后来就发现说，这个东西对于企业的形象、企业的盈利的模式、企业的不管是公共关系还是利益关系的处理，还是甚至企业内部流程的改造，这些部分都可以有所贡献。所以这个就不只是 CSR， 它就可以用到 BD， 就是 business development 商业方面的这个资源。我还有10分钟哈，所以接下来可能就必须要比较快问快答一下哈。对于这么多的评鉴耗掉政府部门的效率，未来政府部门有什么改变的方向？我想简化管考，抓大放小，这个绝对是新政府上来之后最基本的一个概念。那这个概念其实我们在中央，不管是对于采购法的这个核销过程的简化，或者是说最有礼标的推动，或者是所有的这个KPI 变成是只有几个大的跨部会 KPI， 跟每个部会只有这个可能3-4个最重要的 KPI， 所有其他都放掉哈的这个部分，我们是已经在做的。然后呢，我们现在有一个概念，就是说我们政府内部的管考人员不会再让那么多的评鉴，但是呢，我们透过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我们让大家一起来做评鉴。那这个概念呢，因为很新，所以我觉得值得花个2分钟跟大家介绍一下。一个是说，我们从审计部的角度，审计部就是监察院专门来评鉴我们的一个单位了。那这个单位呢，它现在有一个概念叫做参与式的审计。那这个意思就是说呢，他如果碰到政府做一件事情，他觉得很需要纠正，或这个东西是一件新的东西，那他要问行政院什么问题，他没有预设立场，他请大家来集思广益，就跟我们在 Slido 上抛问题一样。所以说，如果你有关心社会的哪个方面，你想要审计部帮你去问的话，你就在上面抛，然后他就会跑来问这个问题。那这个问题呢，好比说如果到我手上，因为我们所有的这个对答啊，这个公文函啊等等啊，这些部分通通都我都会把它就是公开在我自己的这个就是 PDS 的网站上面。所以说呢，好比像说像审计部透过这种参与式审计啊，他就收集到了说台北市政府他以前是用庇护工厂，但他现在是用1块钱租给这个社会企业来推动身心障碍者就业。
然后呢，他就在网络上收集了六大类的问题，是所有的民众希望审计部来问社企政委，就是问我的。然后他就是左手转右手，没有，他有做一些会诊了。会诊之后呢，这个就跑过来问我，那我就给他一个很具体的一些回答。那这些回答呢，他又能够右手转左手的，再去告诉这个朋友说，哦，我现在帮你盯了这些部分。那这个就是非常符合我们抓大放小的一个精神，就他不是去一项一项发票去对这种非常小的东西，他是在这个大方向上面去提出说，那我们可以用什么新的方式去确保你有真的完成你的这个社会价值。那当然呢，这个在对这个发票其实也是还是很重要的，所以我们一方面把它自动化，那二方面是把每个部会它的施政的这个到底花了多少钱的这部分也揭露在Join的平台的来监督这边。那同样的道理，你就可以知道所有这些大的计划，目前90项月列管计划，那我们过几个月可能部会自行列管计划也会上来，所有的这个部分你都可以知道说，哎，它的办理的情形到底多好，他钱到底花到哪里去了，然后他开了哪些标，然后或者甚至是他的执行率哈，都有很漂亮的这个图。所以呢，就不需要完全靠这个就是公部门的内部评鉴，是大家都可以来上面问问题。像这个预算执行率理论上不应该往下的，那但是呢，这个案子就往下了哈，所以就会有朋友上来问说，这个他这个拼字不是很规范嘛，但是大家都知道这个他的意思就是图是不是有错哈。那然后呢，同样道理，承办的朋友们就说啊，因为厂商施工进度落后，书面通知限期改善无效，重新办理发包之类。那这位承办呢，他当然及时回应，但是呢，我们后来开放政府联络人讨论，就发现这个很有效果，因为单一的议员或单一的院长信箱、首长信箱来，他一个一个回，其实 回到手断掉、啊、有的时候。但他这样子一回一次之后，以后用 Google 找就找到了。找到之后，第一个他就不用再一个一个收这种信。那第二个是说，民间就可以自己来上面进行讨论，或者说他问的时候就是问更有意义的题目，就不会问一些 ABC 的题目。所以我想这个部分就是重复所知的部分的简化，也是我们很重要的一个开放政府的工作，那这个也是这个改变的一个方向。那有位朋友问说，高龄化社会要如何做创新？我也就是再自我结合一下，就是说我爷爷奶奶、阿公阿妈、这个外公外婆，就是四位老人家都在淡水，然后所以我每个月都往淡水跑，然后这个每个礼拜都有实训。那外公101岁了，所以年纪还蛮大的。那然后呢，但是呢，他们其实也都还是很愿意参与公共事务，但是当然就是身体上面有一些不方便，或者我爷爷他可能脚不方便等等。那这个呢，对于我们所谓网络取代马路啊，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试验，就是说不只是我们无障碍空间，或者是在他们旅行的时候去给一些这个策划啊等等，这个当然都还是社区营造，这些都非常的重要。但是呢，它同样重要的就是说，我现在就可以透过虚拟实境，带一个 VR 或者用投影机或怎么样，哎，他们都不用出门。我阿嬷戴个头盔就可以知道说我在法国演讲的样子，然后我的工作办公室长什么样子，然后呢，或者甚至是他还可以帮我看一些新的这个建设案啊，然后还可以指指点点说，哎，这边应该放一个什么东西，他都没有出门哈。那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我们善用资讯科技，确实是可以让长辈他也能够在行动即使不方便，或者是说出门要事先安排很久的之前，他就可以做很多前置作业跟参与。那这样子的话呢，他实际去那边的时候，他可以非常善用他的时间去做这样子一个创新，这是一件事。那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在长期的照顾上，同样的，我们也可以引入更多自动化的科技。那不管是这个他躺着这个觉得不舒服，这个有人要帮他调整这个床，但是呢，如果这个床它是智能的，它就可以一感觉到他这个呼吸不太舒服或怎么样，这个床自己就改角度啊。那所以这些一小部分一小部分的东西，其实目前在台湾都有相当多的这种智慧医疗长照的朋友在做这方面的创新。那我们能够做的，就给大家一个舞台，然后把这些辅具、这些智慧科技把它结合起来，让有需要的朋友能够很快的去找到适合他的这些创新。那目前也有很多台湾的社会企业刚好就是在做这件事情，所以包含这种互动咨询的过程，在未来也都可以透过智慧科技来完成。
那所以整个目的就是说，同样道理，不是要长辈硬去学键盘啊、滑鼠啊这些东西，而是说我们把数位科技设计成他只要就是讲话就可以了，然后或者就是像这个娃娃他进入虚拟实境之后，他也不用学什么东西，他就动手啊、指指点点啊就可以了。那这个时候其实才是我们就是这些技术的设计者想要看到的样子。我们不是大家来配合技术，应该是技术来配合大家哈。这是我们高龄化社会创新，我自己觉得很重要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概念。社会福利单位受限于主管的愚昧与内耗，是否可以对我们下属提供一些建议？这个我常常去这个地各个单位演讲，好比方说我之前去中山大学演讲，他们最高分的题目之一就是说车管会一直拖掉我们学生的机车，可不可以提供一些建议？但因为每个地方的状况不知道了，所以我真的不知道细节，所以我没有办法提供什么有效的建议。那我一般性的建议当然很简单，就是无论如何要组织起来。那组织起来之后，要试着去跟当权者这个交涉的时候，要记得说，你要么是要节省他的负担，你要么要降低他的风险，要么要创造他的亮点。那这三个都没有的情况下，没有什么交涉的基础。那这个是最一般性的概念。那但是因为每一个单位的状况不一样，所以我现在没有办法隔空把脉这样子，然后就提出非常这个具体建设性的建议，不好意思。那我们来看一下接下来问题，因为现在已经20分了嘛，我们看一下有没有哪些我们可以快速快问快答的一些哈，还是我们留一些时间给在场的朋友哈，也许有朋友没有带手机或者是打字比较不方便，有没有大家有要口头问一些问题的可以举手哈，我们先留个10分钟给在场的朋友，这边有一位，然后还有别人吗？有没有人可以递个麦克风？好，那没关系，我们就请这位先。郑伟豪。那个空屋大作战方案日前才推出了，所以这个我们比较有一些具体可以回应的。不过我想先跟大家分享一个，我之前入阁之前，就是有一个叫做临时政府，其实刚刚这个市长也有提到。那临时政府是一个概念，这个概念是什么呢？就是说任何时候大家觉得政府应该做什么事情，那为什么没有人做这个的时候，临时政府的朋友呢就会聚集起来说，那你就来当那个没有人，这时候你就自己来做啊。那所以呢，为什么我们的网站都是 G0V 这个或点台湾结尾，它的目的就是说好像政府 GOV 没做的事情啊，G0V 这个在民间就自己先做给政府看，让政府看到说，哎，事情可以这样做，然后做得起来，那再无偿的这个让政府去使用，变成他的这个工作的一部分，就不是从第一步就需要政府来帮忙，而说大家先做一步给政府来看啊，这样子。那我想这个概念其实受到了大家的一个响应，大家之前对政府最不满的事情之一，就是我们的那个空气污染品质的那个观测站，它的观测的精确度非常好，但是呢，它的站的点呢没有那么多，所以 G0V 的朋友们有一个临时空污的观测网，那这个是跟中研院的 LAS 计划，然后跟民间的一些空气盒子的厂商，在完全没有用任何政府资源的情况下，自己甚至有一些小学啊什么都捐出他们的校地出来。那我们可以看到说，其实各地方政府也都相当的这个我们在其他的亚洲国家就要说容忍啊，但是在台湾不是容忍，是鼓励啊，是各地的地方都非常鼓励设置这种民间自行的测站。那这样有一个好处，就是说我们对于哪一些是固定污染源，哪一些是机动污染源，哪一些是境外污染源，这个图像就变得比较清楚。因为以前呢，很容易变成是说三个这个来源大家都分不清楚是为什么，然后就会一直去施加压力说，因为最容易找到的呢就是固定污染源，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你一定可以看到它在哪里，但是不管它在那一天到底是不是主要的污染源，反正所有的压力都给它就对了。那但是呢，透过现在这样子一个观测网呢，你就可以比较清楚的知道哪些部分是境外，然后哪些部分跟当天的天气有关系等等，那这个是在知道的部分。那政府呢，后来呢发现民间这个计划做得非常的蓬勃之后，我们就规划了一个叫做民生公共物联网的一个数位前瞻基础建设计划。那这个计划呢，同样的，我们不是要取代民间，我们是帮民间解决
民间的问题。像这些朋友们，他常常反映说，没有这种国产的这个各种 PM2.5 或其他的便宜的感测的元件，所以他要么要买比较贵的进口的，要么就是他要用这个精确度比较没有那么好、说服力没有那么好的一些元件。所以像工研院现在就在帮忙设计这种 PM2.5 的元件。那未来呢，这种感测站它可以更便宜，然后精确度也更高。那二方面呢，我们把所有的这些资讯，不管是水的品质，或者是空气的品质，或者是甚至地震速报，或者是一些灾防的，或者是最基本的这些地理资料，全部都汇整在我们国家高速网络计算中心。那这个的目的就是说，以后学界的专家或大家看到这个图之后有什么想法，说那我们现在就模拟一下，我们如果关掉这些，或者是我们把二行程做这些，或者是我们做任何政策措施，它可以推算出这件事情它到底会有怎么样子的效果。那这个就会变成是不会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而是说我们可以大家都在同样的事实基础上，这种地理资讯、污染资讯的基础上面，实际去做一个推算。那推算完之后，大家如果发现说好，这个政策它有效，可是只有一年里面的几个月份有效，只有哪些区域有效，那这样子的话，大家就可以来验证政府的这个政策的作为，就不会好像很想象式的说，哎，你只要做这个，那你就全年都有效。有的时候是不太可能这样。那反过来讲，民间要这个自己去发展各种各样子的空污的防治的策略的时候，也才比较有跟政府同样的对话的一个基础，然后不会说好一直质疑我们环保署的资料，或者环保署回来质疑民间的资料，这个不是我们乐意见到的了。所以就是说，不管是民间现在有很多叫做像透明足迹啊这些民间发起的这些专案，或者我们在政府的公共民生物联网，我们都是在同样的这个基础上面。所以我想是说，政府目前正在推行的就是空污那个大作战那个方案，那个在网络上有请参考。但是我们要讲的是说，我们推行的过程里面每一个具体的政策它造成了哪些效果，不会给大家过度美好的这个幻想，但是同样道理，政府有做的它实际有效的，接下来大家可以在网络上面很明确的看到哪些有效。那这个部分这个是空气品质的部分嘛。那好比像说像能源政策的部分，也有一个同样的，就是能源转型白皮书的这个网站。那这个网站上面同样我们也是把公民这边所提出来的诉求跟想法，然后跟资料，跟政府这边的诉求想法跟资料，通通都做一个对齐。所以我们在接下来的这种大的环境政策里面，会用我们现在叫做资料驱动的方式去做政策形成。那为什么是挑这些？一个是因为空污能源是大家最关心的，第二个是说这些数字都没有个人隐私，我们要发展别的政策会碰到个人资料保护法以及一些相关的状况，但是呢不会有一条河啊，或者是这个跑出来说，哎，我有个人隐私，你不能这个报道我的污染，没有这个问题。对，所以我们就是先用这两个，就是能源政策跟污染防治政策，来当做这种数据驱动的这个方式。那时间的关系，我没有办法讲太多细节，但是就欢迎参考公共民生物联网空污的这个作战，以及能源转型白皮书上面的这个资讯，这样子。好，不晓得还有什么？哎，这位先不好意思，然后在这位。政委你好，市长好，我是嘉义市东区乐龄学习中心的主任啊。我们昨天才评鉴完，那时候我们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申请下来的500万经费，我们自己本身的中心没有一个空间。全台湾有365个乐龄学习中心，只有我们没有空间，所以我申请下来50万，我要花掉10万块去租空间，去租那个地方。所以我请市长帮我们东区乐龄已经今年已经做第9年了，啊，那我们的志工有将近100多位，我们去年服务了167场，那长辈们来学习啊，我统计有1199个人次，所以我们对嘉义市做了那么多的贡献，这些人。50岁服务60岁，60岁服务70岁，是我们带动他们整个可以更远离失智、远离失能跟远离忧郁的方法。那我们就在苦恼说，市长可以帮我们找一个空间在东区。那这件事情也是，其实当时赖院长说要下乡，是把长照放到前瞻同样重要的位置的一个，我想最具体的因素，就是因为大家都非常关心这件事情，然后也很感谢，就是在地有朋友在做这个贡献哈。那刚刚那位，来，请说。好，
你好。我们这个题目我可以办一场研讨会，所以我可能没有办法回答的非常的全面呢、啊。但是我就用我自己的个人的经验，先花个三分钟回答一下。我想就是说，我们的这个 social media 就是社群网络的这个科技，因为当时我在矽谷也有帮忙设置这方面的技术。我们当时的这个技术，它是设置让人跟人之间能够更容易的一个人就当自媒体，它可以跟很多个不同的群体一起沟通，而不需要透过单一的这个中介。那所以我们把分享这件事情设计得很容易，然后把通知讯息设计成非常引人注目，这个一定要人回复。但是呢，这件事情我们在设计的时候，同时出现了 iPhone， 就是所谓的行动装置的这个革命。这两个一结合在一起，尤其如果你的手机上面装了超过三种，我们有量过，超过三种社群软体或通讯软体的话，这个就会产生一种类似鸡尾酒的那个效应，就是说单一的来用，这都是这个个人传播理念、组织联络朋友很好的一个工具。但当你装了三种以上，而且又是用小萤幕，不是用大萤幕，就会变成是说你还来不及好好的想一个讯息，下一个讯息就已经来了。那这件事情呢，就会让人的脑里面那个快思，就是快速反应的系统，它没有时间休息，没有时间进入那个慢想，就是大家能够慢慢的去把一件事情想清楚的那个系统，等于大家都随时活在一个，哎，我还有东西没看，这个红色数字又到了999的那个这个状态里面。那这个在精神卫生上面，这其实是很不利的。那所以这件事情，我们这个矽谷的这些人都有反省，就是说我们当时设计的时候，都是觉得使用者只用我们自己的一家，或是在大萤幕上用，但并没有想到说集合到小萤幕，所有人都这样的情况下，大家都没有时间好好的看过一个东西。那这件事情就造成什么呢？造成就是说，你看完一个东西，你要付出的认知成本已经太高了。大家可能平常跟滑的时候根本没有那么办法，但是呢，你一看到一个很耸动的图片，很奇怪的标题杀人的标题，内容农场的一则 po 文，你根本没有时间看，就会按分享。然后呢，所以就会变成是说，你甚至按分享比看的这个数量还要多。那这个在以前的媒体是没有这种事情，你一定是看完文章才交给你的朋友啊，哪有说你先交给你的朋友你再看的这个道理？对，那但是在现在呢，这个变成一个常态，就是先分享再看，未看先转，这个还有一个专有名词。那但是呢，这件事情就会变成是说，从内容的产制者来讲，那它最重要的就是在六秒钟之内去造成你某种情绪，让你转出去。那这个就是我们叫心灵的流感，有点像流行性感冒这样的情况。那又因为实测的关系，我们发现最容易转出去的情绪呢，叫做愤怒，就是愤慨。你一看到觉得义愤填膺的时候，它造成行动的这个是最高的。那除了愤怒之外呢，接下来呢就是轻视、蔑视或者复仇啊的这些，就是人对人的这种负面的情感。那再接下来的才是心知分享、好奇心，这个都排比较后面了哈。那所以这个意思就是说，网络上负能量比较容易流传，然后正能量比较难流传，这个后面有一个网络社会学的一个机制。那这件事情要怎么解决呢？当然几件事情了，一个是说我自己就是不会受到这个的影响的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像 Facebook， 我其实它是不看那个 feed， 就是那个墙面。我安装一个程式是把它整个关掉，关掉之后呢，我只有我想看的我才会看到，我不会看到我意料之外的东西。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一看到任何字眼或者任何图片在网络上让我情绪有反应，我第一时间我不是去回应它，我是去做一些对自己好的事情，好比像说听个音乐啊，泡杯茶啊，怎么样啊？就是任何时候我觉得我的快速反应系统被动员了的时候，我就很故意的去做一些让自己舒服的事情。那这个叫什么？叫精神按摩。就是说，你好像按到这个酸痛的点的时候呢，你就慢慢的按，你就把它舒展开。那我接下来再看到同样的字眼的时候，我想到的就是感觉很好的时候，我就不会再被动员那个我一定要马上回应的那个感觉。所以我这样入格一年多下来，我可以说我看到任何字眼现在脑里冒出来都是很舒服的感觉，就我完全没有这个完全没有玻璃心的这个状况，是强化玻璃的这个状况。那这个是个人的状态。那在集体的状态呢，我们政府要努力的就是我们要让正确的事实的传播的速度比谣言还要快。那这件事情讲起来非常容易，做起来呢不是那么容易。像我们花了一整年的时间去搜集各部会的新闻传播的部门，在我们行政院的就是一政府的官网 gov.tw 哈，我们现在就是把所有的这个争议讯息的澄清
每一个部会分别本来都是分别的、啊、格式也都不一样，通通都变成在一个联播的一个专区，那这个东西就会自动推送到好比像说很多记者啊或者即时新闻啊等等这个平台上面，那这件事情我觉得有一些帮助。那如果大家对参加这个有兴趣，有一个 GOV 专案，就一个 G0V 专案嘛，所以在 G0V 专案上面呢，他们就用这样的想法，完全没有拿政府的钱或人或补助哈，他们就有一个叫做真的假的，那他就是一个 LINE 的一个机器人，你只要加他当好友，你看到这种你要动员的讯息啊、负能量啊、小圈圈啊，你只要转给他说真的假的，他就会告诉你是真的还是假的。但是你如果是这个愿意来帮忙去做这个事实的查核的话，你可以加入这个团队，你也可以直接到 cofax.gdb.tw 直接加入这个工作。所以像什么这个什么抗霾同仁堂抗霾处方，馒头吃了会致癌，然后什么流感疫苗会造成什么东西，手机对12岁以下孩童的危害，所有的这个看了会精神污染，就是大家在 LINE 上面最新的谣言都会分享给这个机器人。那只要有人愿意帮忙去做事实的查核，再接下来这个比你第二波、第三波收到就不会再受这个东西的危害。这个就跟如果你有 Gmail 或者其他的这个 email 账号，你收到垃圾信，你按回报诈骗邮件，你之后第二个、第三个收到这封信的人就比较不会受这个危害，是一样的想法。那像这种事情，如果政府来做，这个就叫新闻管制，所以这个是政府不能做的，这是必须要由民间来做。那我们政府能做的就是说，第一个哈，我们要及时澄清谣言；第二个，我们政府自己不要造谣。那我想我们自己把这两个做好，其实就已经还蛮有贡献了。那因为再讲下去就要开研讨会了，那这个是确实是我很关心的主题，所以大概回答一下。好，不晓得大家还有没有什么举手发问的问题？因为时间的关系，那我们非常感谢唐政委的演讲，让我们热烈掌声，谢谢唐政委。好，谢谢大家，谢谢。最后，我们恭请涂市长到台前向大家勉励几句话。那先请政委先入座稍作休息，谢谢。就说，一方面一定就是哇，这怎么这么聪明？另外一个应该也给你一些启发吧，我觉得说那个今天听到这一场真的不惜处刑的请拍手，谢谢谢谢我们希望以后有机会，因为那个唐国政委他希望转国招到头了，大概2个月左右就会来嘉义一趟所以有一些这个部分我们的机制也好，或是有机会我们再请他来 跟大家讲一下好不好？那我们的团队也会找机会再请你帮忙，因为你刚才讲的非常非常多的都是非常非常请咱讲非常非常的我们应该讲叫做务实啦，也不是打高空的啦，他是云端的人，因为他是都在云端工作，不过最近都到处跑，已经跑到人间就在跑了，所以我们非常非常的而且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为止，谢谢大家，谢谢。